禅机山维新圣教台东道场将于国历113年9月28日至29日举办周年祈安消灾法会，金灿法语是光明，是善念，加持一切众生，将我们的心带领到光明的西方佛净土。欢迎十方善信大德共参佛事。道场地址在台东县卑南乡太平村民生路138巷26-1号，询问电话089383951。